大家好，这里是土拨鼠杂技的 YouTube 频道。今天我来和大家聊聊 NASA 的阿特米斯2任务。阿特米斯2任务是继1972年阿波罗17号载人登月50多年来 NASA 的首次载人月球任务。在本次任务中，4名宇航员将搭乘猎户座飞船开展绕月飞行，为人类未来在月球长期驻留做前期的准备工作。阿特米斯2的任务为期10天，4名宇航员将进行一系列深空实验和探测工作，其中最为重要的实验项目就是验证猎户座飞船在深空探测中的性能，确保宇航员的生命安全。同时，通过该任务，宇航员和地面团队也能为后续的阿特米斯任务积累宝贵的经验。整个阿特米斯2任务的流程是这样的：在发射0日，身处佛罗里达州肯尼迪航天中心的宇航员们会身着宇航服，接受发射前最后的检查。随后，他们会乘车前往39号 B 发射台，在那里，搭载猎户座飞船的 SLS 火箭正伫立在发射台上，等待着宇航员的到来。SLS 火箭的起飞重量大约是2500吨，总高超过了98米，主要由2个固体火箭助推器新2级、新1级搭载宇航员的猎户座飞船和位于飞船顶部俗称逃逸塔的飞行终止系统组成。另外，在飞船的外围还设置有整流罩。在推力方面，火箭起飞时的总推力大约是3740吨，起飞推力由2个固体火箭助推器和位于新1级火箭底部的4台 RS-25 氢氧发动机提供，其中2个固体火箭助推器的单发推力大约是1490吨，它们提供了约 80% 的起飞推力。SLS 火箭和猎户座飞船的总装和初步测试工作是在距离发射点约 6.5 公里的垂直总装厂房内完成的。总装测试完成后，履带式移动发射台会将完成总装的火箭组合体垂直运输到39号 B 发射点位。在发射前，发射团队会对火箭的制导、通讯和电子设备等进行发射前最后的检查，并为火箭的芯级加注约1020吨的液氢和液氧。起飞前12秒，位于新1级发动机喷管下方的点火器开始工作。在起飞前6秒，位于 SLS 火箭新1级底部的4台 RS-25 发动机点火。当倒计时为0时，用于为火箭提供气路、加注和电气连接的脐带臂与火箭脱离连接， SLS 火箭和宇航员们的绕月旅程就此开始。起飞后约2分钟，燃料耗尽的固体火箭助推器和新级火箭分离，此后的火箭在新1级4台 RS-25 发动机的推动下继续飞向太空。起飞后约3分钟，飞船外侧的整流罩分离，此时的火箭其实已经飞出了大气层。再过6秒钟，飞船顶部的逃逸塔分离。尽管没有了逃逸塔，如果在这个时候出现突发情况，宇航员仍然可以利用安装在飞船后部服务舱上的推进系统和姿态控制系统返回地面。发射后约8分钟， SLS 火箭新1级发动机关机，然后猎户座飞船和新2级火箭形成的组合体和新1级火箭分离。分离后，位于猎户座飞船上方的4个太阳能电池板开始展开，为飞船提供电力，并开始为飞船上的电池充电。这个过程会一直持续到飞船从月球返回后，飞船载入地球大气层之前。经过90分钟的轨道飞行，新2级发动机点火，将组合体提升到高地球轨道。随后，宇航员们和在休斯敦任务中心的工作人员将开始接近24小时的系统检查工作。宇航员们可以趁这段时间来熟悉他们的新家。进入高地球轨道之后，猎户座飞船将和新2级火箭分离，随后猎户座飞船将开展一系列和其他航天器对接和分离的模拟训练，为后续的任务积累宝贵的经验。在训练期间，阿特米斯2的宇航员将驾驶飞船接近和远离分离后的新2级火箭，并进行模拟对接，借此评估猎户座飞船的操作性能。
宇航员们还将通过这些模拟训练收集数据和验证系统性能，确保飞船和宇航员已经为即将到来的绕月飞行做好了准备。大约23个小时之后，猎户座飞船会在服务舱的推动下离开高地球轨道，进入地月转移轨道，开始了为期4天的从地球到月球的旅行。在旅途中，宇航员们将继续评估飞船系统的各项功能和性能，就比如测试飞船的防辐射性能。阿特米斯2绕月飞行时，最近离月球约7400公里，这将是50多年来人类第一次直接观察月球的背面。观测所获得的数据将对未来人类开发月球背面有很大的帮助。当飞船飞到月球背面的时候，飞船和地面间的通讯可能会中断。绕过月球背面之后，飞船会在地球的引力作用下飞向地球。这样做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节省燃料。返程同样需要4天的时间。在离地表约120公里的高度，猎户座飞船的返回舱与服务舱分离，然后返回舱以接近 11.2 公里每秒的速度进入地球的大气层。在这个过程中，宇航员会感受到 4G 的减速加速度。安装在飞船底部的隔热罩保护飞船免受约3000摄氏度的高温。随后，先是打开3个前舱盖降落伞，将前舱盖带离返回舱，然后打开2个减速伞，减速并稳定返回舱。在大约距地3000米的高度，此时返回舱的下落速度大约是60米每秒。3个牵引伞带出3个主降落伞，将返回舱的速度减少到9米每秒。在进入大气层16分钟后，猎户座飞船返回舱在飞行了约110万公里之后，降落在距离加州海岸约50海里的太平洋上。降落后，包括美国海军、空军和 NASA 在内的救援队将接近猎户座飞船，确保宇航员安全离开返回舱，登上充气救生筏。然后，宇航员会从充气救生筏登上直升飞机离开，而返回舱则会被拖拽着返回肯尼迪航天中心。就这样，为期10天的阿特米斯2任务就圆满结束了。